最近台南市天井就有2000多万的征收补助款，因为国民党甲民进党的立委拢讲是因争取的，伫地方引起袂少的风波。最近台南市公所送予代表会的一份相关的公文当中，拄好漏掉一页有立委刘建国名的公文，这项消息引起市代表强烈的不满。啊，争取的，拢人在争取。好，啊，你名，你拢人漏交去。我讲过啊，民意代表上重要就这嘛，对无？台南市代表会主席柯百芳也认为，这款措施对本来有出来的人真无公平。有出力，搁有出声，啊去争取建设地方建设，竟然伊的名拢无，安尼对嘛无公平啊！针对代表质疑伪造文书的代志，市公所政府行政员表示，应该无这方面的问题。关于大会刚才所问的这个问题，那我现在手头上有这个资料，因为我们公所主要的正本是给行政院提议委员会，那另外副本的部分的话，它这个是只是一个知会的性质，所以这个像代表讲的有没有涉及到伪造文书或者是变造的问题，在这个部分应该是说没有。我们内部在调相关的资料来看，如果确实有行政疏失的话，那我们会做一个内部的一个处理。为了避免以后再度发生类似的纠纷，市代表强烈建议市公所在选举期间最好是保持行政中立。记者叶明伟采访报道。